看看新闻网。你看，你看，哪里有空位子嘛？是不是啊？明天就是大年夜了啊！我知道很多人呢，可能因为工作太忙的关系，现在这个年夜饭还没有着落。尤其像这种高大上的餐厅，对不对？更是一位难求哈。不过不要紧啊。订不到位子哈，咱们就来这里把大厨直接带回家，对不对？走。明天就是年三十了，相信大部分人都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准备。不过那些年夜饭还没有着落的，可得牢牢守住我们的节目了。你好，先生你好，打扰一下，打扰一下，这个是过来提货是吗？对对对，预约好提的年夜饭吗？是大年夜准备明天用的。平时因为有时候在家里烧，但是烧的味道一直不是很满意。反正看一下里面会有些什么。好的，是吧？啊，这是甜点八宝饭。八宝饭，咸肉蒸黄鱼响是吧？红烧肉鱼，这个是什么？哎呀，你家几个人？我们家加上岳父岳母就六个人嘛。六个人，对，差不多快吃到20个菜了，对对对，我想足够了，顶够了，就简单了。我到时候下午的时候随便一热，年夜饭就很丰盛了，就省很多时间。是，明天就是大年夜了哈，那今天就过来备些。对，现在又是大年夜，不放假嘛，对，还是在上班，那有什么时间去采购呢？所以就太忙。哎，对对对，也没有那么多时间来烧年夜饭。对，怎么会选择来他们家这个备这个半成品？因为我家就住在这附近，我经常来吃饭的。这才很好的。今天你都买了些什么样的套餐呢？买了那个988的那个菜。988的菜。988的菜。里面大概有多少道菜？有8道那个冷的，8道是热的。传统的点心也有八宝饭，什么九阳圆子啊，都有啊。他们好就好了，什么你要的时候就是要预定，马上就烧出来的。马上就烧出来。因为保鲜嘛，不像人家那个有种是冷冻的。是啊。它是保鲜的，不是冷冻的。对。回家反正计时就好。就微波炉转一下就行了吧。虽然不能真的把大厨带回家，不过他们家未经冷冻的半成品基本还原了饭店大厨制作出来的原味，买回去后操作方便，3-5分钟就能搞定一个菜了。我想问一下你们这边哈，这个套餐大概有多少种？套餐呢，现在目前推出4种。4种啊？对，有588套餐适合5-6个人的，还有一个是988套餐适合8到10个人的。这个是属于比较大的家庭的，那么还有一种呢是祖孙三代有很多大家庭的1288，还有是适合是10到12个人的，还有一个那个是1688，它的菜呢比较更加高档，品质更加高档一点。那现在卖的销售情况呢？销售情况少几种全部卖完了，还有少量的588产品呢，还有少量的多余的，所以说呢要订的话要尽快提前订速了。对，我们跟其他半成品不一样，我们主要是推广的是那个气条包装，里面主要是有氧气、二氧化碳，还有氮气等等，比例是根据比例来配的，它不是纯的惰性气体，就是它这个它里面的有充分的氧气跟二氧化碳的话，它这个肉的新鲜度可以保持得非常好，它的就菜的色面对它会非常完美。是588的，其实已经很丰盛了，它里面有4个冷菜、6个热菜，还有一个汤。还有一道点心，对，12个，这一桌就6个人已经很丰盛，铺得满满的了，对吧？对，你大概给我介绍一下吧，这个热菜有哪几样？热菜我这样，因为热菜呢，它一共有6种，六种呢，那一个叫是我们的红烧肉，它这边我看这个是什么肉皮，对不对？哎呀，肉皮这边还有什么牛仔骨？这个凡是肉类的东西我都蛮感兴趣的，我看到你们这个里面有骨头，可能还有一些为了达到你们自己的味道，还有一些你们自己秘制的酱汁嘛。对，因为这个牛仔骨呢，因为自己家里烧往往是烧不到饭店那种水准，因为我们的牛仔骨采用都是澳洲全进口的牛仔骨，对，这个料包都是阿厨自己秘制出来的，非常可以达到那个饭店水准的。这边还有这个是冷菜熏鱼，对，这冷菜呢很简单操作，因为冷菜呢打开气条包装以后，只要在微波炉加热到30秒，高火30秒到45秒就可以吃了。它的味道就能够达到在你们店里面一样，完全一样，对，真的就把大厨给带回家了，对不对？由于不经冰鲜，所以这样的半成品保质期也要相对短一些，在5天左右，
烧制这样一桌年夜饭，我们粗略算了一下，只需要20分钟左右的时间，是不是省时省力又省心呢？我知道上海人呢，很多人是特别喜欢吃红烧肉哈。今天呢，我们就特别来讲一下这道阿奶红烧肉，对吧？对，也是你们这边这个套餐里面有的一道菜。对，这个做起来简单吗？回家？那很简单，简单，因为我们是预制品的，已经烧好了80熟，就是我们就预先的加热一下就可以了。回去加热一下就可以了。对，我们有制作的方法，在这里都有制作的方法。哎呀，我看一下哈。哎，猪肉解冻后倒入锅内，汁水烧开后小火焖熟即可了。对，那么。这样说很简单哦，是很简单。现在是正宗的，就是说革新的五层的五花肉，它里面我看到好像还有个调料包在里面，是吧？其实它是这种新鲜保鲜的，完全不是速冻的，对吧？对，不是，因为没有冻。对，了解哈。这个五花肉呢，已经烧的是八成熟了。对，八成熟。我们再就是热一下，预热一下以后，再用调料包翻炒一下，收一下吃就可以了。是，这个调料包肯定很关键啊。对，调料包里面这个是什么样的料？就是说我们熬出来的汁水，就是那对，收干的汁水，我们放在这个调料包里面，再回热烧一下，烧的时候再我们再收一下。啊，让它上汁，对，对，把肉和调料包一起倒入锅内加热，2分钟左右就可以出锅了。撒上点香葱，色香味俱全。其实年夜饭不管吃什么，也不管是自家做还是下馆子，最重要的是和家人在一起，团团圆圆就是最幸福的事儿。哇塞，我突然有种来到那个海洋公园的感觉，是因为这里边这么多种的鱼，我好像最多只认识1/3。大厨必须要把你请出来了，因为你们这个鱼的品种实在太多了，大概有多少种啊？现在应该有150种左右，世界上稀有的很多产品我们都会找得到。你们这是遍布世界啊？对，有什么比较稀奇的可以给我介绍？比如说这个是缅甸的龙鳗，也是像这么大的，也是很稀有的。这是个鱼吗？我以为是下面铺了层什么，那这好长啊。还有比如说这种深海200米以下的龙趸。龙趸？对，野生的龙趸，它最大可以长到300多斤的。这个是鲍鱼吗？这是澳洲的大仙鲍。哇，大家看一下，这个鲍鱼跟我的巴掌一样大，甚至比我的巴掌还要再宽一点。还有黄帝蟹，像这么大的，全上海最多也就不会超过10个，现在这个时候。对，鲜活的。帝皇蟹我倒是常听说，皇帝蟹好像也不太常见的。对。看来你们家的这个海鲜的品种实在是太多了，的做法也是挺多的哈。对，这样我们赶紧去食客桌上看一看大家喜欢吃哪些。爱吃海鲜的朋友们可是有口福了，这家餐厅啊，据说是汇聚了世界各地的海鲜，别说吃了，很多都是从来都没有见到过的。那赶紧看看食客们都在吃什么吧。被他这个就是特别的一些海鲜吸引到。是第一次来还是？来过好多次了。看您正好加了这个鱼哈，味道怎么样？味道非常的嫩，非常嫩。这什么鱼？这个是入口，我觉得有点入口即化的感觉。这是一条什么鱼啊？淡水鳕鱼，好像外面这种品种比较少嘛。淡水鳕鱼跟我们平常吃的那种鳕鱼口感不一样吗？好像，据我了解，就是外面的鳕鱼都是深海鳕鱼，它就是淡水鳕鱼，而且它的脂肪或者肥腻程度比较低，就没有深海鳕鱼来那么油，是吧？是的。海鲜品种非常多。而且一般都是市面上见不到的，淡水鳕鱼呢，一般酒店呢也比较见不到。海鲜嘛，活鲜呢是最新鲜的，非常的清淡，而且比较嫩。这就简单的蒸一下了，是吧？这个一般来说，好的海鲜要保持原味的话，就清蒸比较好。众所周知，鳕鱼的营养价值啊非常高，它富含不饱和脂肪酸，可以预防心血管疾病。而淡水鳕鱼不仅在市面上非常少见，相比海里的咸水鳕鱼，它最大的优势呢就是鲜活，因此肉质也更清爽鲜滑。很喜欢。来到这家店的时候，看到那个大鱼缸有什么感觉？感觉新鲜，种类很多，不太认识。都不太认识。对。那今天点的这个是什么？好大鱼啊！这个是什么？这是鲍鱼。哦，
这就是我刚刚在鱼缸里看到那个跟巴掌一样大的那个鲍鱼。嗯，感觉不像普通吃的那种鲍鱼。基本上他这家店是以海鲜为主的，然后他的海鲜基本上听说就是都是国外进口的，比较这边国内比较少的品种，也是听朋友讲的，就是说这边的鲍鱼啊、海鲜啊都很新鲜，然后蛮实惠的。因为它是活的，所以说它的酱汁不会放很多，所以它体现出它比较新鲜的口感，然后它的肉质比较脆，也比较厚实。所以说吃起来，就是说跟一般市面上吃的有很大的差别。一个大概有多重啊？这个鲍鱼？两斤吧。两斤的话，一只啊？对，一只两斤。据说这澳洲鲍鱼要长到这么大的个头，至少要40年左右的时间，因此非常的稀少。而打听下来，这儿的老板本身啊，就是做各大饭店海产品的供应商，因此价格呢非常的实惠，花市面上一半的钱就能够吃到各种珍贵的海鲜，听上去是不是很诱人呢？其实我真的觉得海鲜啊，真的是用到很少很少的配料哈。对对对对，因为它基本上保持它的这个原汁原味的。对对对对，海鲜它只要新鲜，它烧出来的味道不用什么调料，它烧出来都是很鲜美的。那你们家这今天这两个，这个是什么银鳕鱼是吧？对对对，这个是淡水的银鳕鱼。淡水银鳕鱼我们采用一个碎肉蒸，它蒸出来呢比较味道比较入一点，比较原味一点。这个澳洲的鲜鲍呢，就是采用碧丽炒的，就炒出来它也是鲍鱼本身它就比较硬的，但是我们这嫩炒炒出来呢就不用什么腌制的，炒出来它也会比较嫩的。这两样东西其实都是刚才就是捞出来现活杀的。对对对，现活杀的。我们先是海鲜，前是每天空运过来的，每天就新鲜到达的，然后每天先杀。像这种银鳕鱼的话，它跟我们平常吃的那种银鳕鱼有什么不一样吗？不一样。那种银鳕鱼呢是深海的，是盐水的，这种是淡水的，它的肉质比较嫩，很嫩很嫩的肉质。平常银鳕鱼好像是那种深海的煎的会比较多一点。对对对对对，这个就直接清蒸就可以了。对对对，这个就碎肉蒸，就清蒸就可以了。我知道鲍鱼，一般说到鲍鱼会来说，哎，这是几头鲍几头鲍。澳洲鲍鱼也有这种说法吗？对对对对，澳洲也有的，有小的，但是我们采用的基本上都是在1斤8两到2斤左右的。那我真的还是要代表观众问一句，因为这么大的一个鲍鱼，这个快2斤了是吧？对对对。这个鲍鱼这得多少钱才能吃得到啊？一般在我们这边呢，就是现在我们是原价是500多，现在打对折只有200多。一只吗？对对对，一只200多，不是一斤。一斤200多，那也还好。这一只的话，就是说2斤左右，2斤左右就400块钱左右。对啊，那应该还是大家能接受一点。对对对对。这儿的海鲜不仅品种多，做法也很多样，可以自由选择。但是大厨建议，为了品尝到食材的原汁原味，尽量选择清蒸或者搭配素菜清炒，稍许调味即可。其实说真的，我个人真的是很喜欢吃海鲜。第一呢，是因为海鲜的这个脂肪含量相对会比较低；第二个就是因为海鲜的味道真的是很鲜美。但是说到吃海鲜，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新鲜。这个我相信刚刚大家都看到了，他进来的时候两个那么大的鱼缸，所有东西都是活捞活杀。那我今天点的是这个一和巴掌一样大的鲍鱼，第二个就是反正目前我还没有尝试过的淡水鳕鱼。一来尝一下这只鲍鱼啊，足足有2斤多，所以你看它就算是切片，每一片切下来都有这么大。先尝一下。这家店的海鲜啊，朋友们，如果说想在过年前好好犒劳一下自己的朋友们呢，就千万不要错过喽。春节越来越近了，这热热闹闹的气氛啊越来越浓。今天我们为大家找到3家适合年底聚会而且绝对不会冷场的饭店。哎，笨腰炖猪肉啊，再把那个小尖杀呀！电视机前观众朋友啊，欢迎收看《人气美食》啊！到年底了，吃饭要啥呀？当然图个热闹劲儿啊！哎呀，电视机前的各位观众，大家晚上好啊！你看看，现在是已经到年底了，咱们吃饭呢，就光吃没意思，一定要图个热闹劲儿。咱们今天啊，就帮大家找到几家这个边吃饭又可以边看演出的地方。你看看这一家，这表演这个东北二人转啊，特别的热闹。看表演享美味第一站，冰花二人转餐厅，上网旅游唠唠嗑，啃啃苦，东北小曲儿来助兴。手劲儿过肥，手劲儿过生肥，手劲儿过活化，听说你的手劲儿还能过腰呢。怎么
没想到到他们这家来吃东北菜。这个地方呢是什么，我第一次听人家说有表演、嗯、对吧，这个饭量也多、嗯、那大盘子都是大盘，小鸡炖蘑菇都正宗的东北的、嗯、对吧、嗯、所以说呢我们就来尝一尝，有地方特色，地方特色是吧、嗯、那个安仁转转了挺挺我眼都花了、嗯、我东北人说一句、哦、您东北人是吧，是，那您说说他们家菜怎么样，地道不地道？还蛮地道的，小鸡炖蘑菇很地道。然后我想说，他这个表演在东北都已经算是蛮赞的了，这哥们儿真心很赞，非常有这个东北的味道，感觉就在东北一样，特别热闹，特别适合朋友一起聚会，在这儿。上到装修，下到菜式，从老板到服务员，这里里外外的可都是倍儿正宗的东北范儿。不过这表演虽好，吃还是放在第一位的。这位大哥，您食欲好呀，最后一块酱大骨被您给啃了，这说说感受。酱大骨每次在这儿东北菜馆是必点的啊，然后味道特别入味，它烧的浓油赤酱，那个肉都很酥很烂。浓油赤酱一般是形容上海本帮菜的，用来形容酱大骨，我觉得还是有点道理的，对吧？对啊，酱啊，是吧？刚吃的时候有点怕，怕咬不动。啊，对啊，块特别大，对吧？对对对对，吃了以后就感觉很不错，很香，有嚼劲啊、但是不是很老的那种。哦，对，能够一般的年少年老都能吃，挺脆的。哦，很脆呀、啊！我嚼上去很脆的，里面嘛比较嫩，味道都串到那个肉里面去了，酥，然后入味，这是很酥烂是吧？就虽然看你这个样子在撕扯，其实是很好咬的。对对对，哦、其实最好吃的还是那个上面那个筋，哦、那个又像肥肉又不像肥肉的那一块最好吃，那块东西。哦来到东北餐厅，点上一根酱大骨，浓浓的东北味儿可就扑鼻而来。大口吃肉，看看表演，可再惬意不过了。而且时不时啊，还会有些娱乐性的节目哦。看谁能把这个手绢转起来啊！只要人能转起来，老板娘送他一道菜啊！来，姐，你转来。哎呦，可以啊！哎，这个要送菜，这个要送菜，送一盘了。还有谁会？还有谁能转？还有谁能转？哎呦，这个转飞了，这两道菜，哎，我这样转起来，你们再送一盘菜啊，来，我试试看啊，一二三，怎么样，算不算？都说行，送菜。这又看节目又送菜，还真是够划算的。当然了，来这儿用餐更能够尝到地道的东北风味。行之在行之，哎，我说了什么了？我这衣服啊！你好，哎呦，是真人！哎，我怎么刚刚挤过来就感觉穿越了呀？这是拉着还是个蒙古的琴啊？有一种来到了蒙古大草原的感觉呀、啊！看表演享美味，第二站家在塔拉蒙古特色餐厅，上榜理由：蒙古羊肉人气旺，载歌载舞排队也欢乐。为了让排队的客人也能够等得开心，这家店可是把表演舞台摆到了门口。要说这人气火爆的理由，当然还要归功于他们家的羊肉了。因为最好了，你看这样看表演对吧，多清楚啊。哎，看您也点了这个羊肉是吧，这个羊肉就是比较原汁原味，然后它可能是清水煮的，就是说来自那个大草原的正宗的羊肉，没有什么腥味啊，膻味，比较嫩。对，正宗羊肉用清水煮的，这你能吃出来？应该是，它如果放什么佐料的话，应该吃得出来。所以这个羊肉吃上去，就是如果是单吃的话，不蘸酱的话，是什么一个味道？不蘸酱就是比较嫩，比较鲜，但是蘸酱的话，味道会更好。这个羊肉软片颜色暗一些煮出来，对它煮出来那个味儿更重。啊，就那种有点淡淡的那种膻味，但是那个很舒服那种味道，就是啊。清水煮羊肉还真是挺自信，打听之后才知道啊，店家选择的是内蒙古锡林郭勒大草原的羊肉，每天新鲜空运，本身的好品质自然造就了它的好口感。挺多客人到这边来吃饭的，边吃饭边看他们的表演，而且我看到的远方呢还有这个蒙古包，我们进去看看那蒙古包里边是什么样子啊，走走走。
你们好，你们好，打扰一下，你们好，你们好。哦，这感觉太棒了。哎呀，我觉得在这个蒙古包里用餐啊，跟外面在包房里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对吧？对的。您说说这个感受。让我们来自内蒙古，感觉这像有回家的感觉。这个羊肉呢，用清水煮的，没有一点这个腥味。一般的羊肉的话，它有红烧或者其他比较味重的这个调料，把它那个腥味又盖掉。但是这个原味呢，更好吃一些。刘先生来，你就蘸的是这个盐。孜然，或者什么都不蘸，就放到这个里面。啊，把羊肉放在这个奶茶里面。对。是什么样的一个味道啊？就是很多那个蒙古族小孩就这样吃的嘛，就这样，然后就是早点，非常有营养的早点，然后可以吃一个饼啊。这个饼就是当地的这个标准的吃法，对，比较标准的吃法。看来这小小的羊肉学问还真不少。看完了两家本土风情的餐厅，您是不是也想换换口味呢？下一站咱们就去感受一下热情火辣的巴西桑巴。看表演享美味第三站 Latina 上榜，理由热情似火如烤肉，舞动桑巴嗨翻天。一进门啊，行航就被一阵音乐给吸引了过去。哇，好热闹啊！这应该就是桑巴舞了吧？怎么跳？我现在的感觉就是好热。还没有搞清楚状况，行航已经出了一身汗了。不过谁能够抵挡得了巴西人的热情呢？先生你好，采访一下，采访一下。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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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我们刚刚进来啊，就看见非常热闹啊。这边您是经常来这边吃饭吗？第一次来。第一次来啊，在其他地方有没有感受到过这样热烈的气氛？还真没有。那我表演的时候啊，周先生一直在看，你觉得我跳舞跳得好吗？非常好。哇，谢谢谢谢。It's like being in the West. It's fantastic. So which food you favorite here? The barbecue. Especially is the service. 服务也很好。It's like a family. That's different to any place in Shanghai. 看出来，看出来，你们家很热闹。今天是同事聚餐是吧？办年礼了嘛，所以大家出来聚聚，开心一下。所以我组织大家一起来试吃烤肉，大家开心点就行了。那您觉得他们在这儿用餐这个气氛怎么样？气氛很热烈，很热烈。还有很符合过年的气氛吧？很符合过年。您有上去跳一段吗？不用不用，我不太会，不太会。那您觉得他们家什么菜比较好吃？烤香肠啊，烤鸡翅啊，都不错，都蛮好的。没错，烤肉呢是他们家的主打。您可以单点，也可以选择198元的自助畅吃畅饮。他们家这个演出我感觉还挺热闹的哈。对，这个菜怎么样？菜的口感也挺好的。您觉得他们家的哪一种这个 BBQ 是最好吃的？香肠，烤香肠，还有烤培根什么。香肠皮挺脆的，然后里面的肉也挺香的，就是烤的挺入味的吧，我觉得。而且上菜速度比较快，关键是我们刚坐下来的时候，他们就一轮一轮菜都上来了，挺好吃的。就是会有服务员主动的过来问您要不要，是吧？对的。这儿的巴西烧烤，光是烤肉就有20-30种，当然也是请到了巴西当地的大厨来烤制，保证地道的口味。这个是牛三角肉。牛三角肉。对对，这个是有名，巴西有点有名了。这巴西就很有名的。对对对。还有嘞，牛肩峰。牛肩峰，哦，牛肉的肩膀上面的肉。我们腌这个24个小时。哇，这个要腌24小时。对。用什么腌？巴西的酒，巴西甘蔗酒。甘蔗酒，哦，用甘蔗酒。巴西人都是用这个来腌这个肉的，是吧？像这几种肉里边，哪一种是最受欢迎的？这个就是这个三角肉啊。对，用三角肉。哦，那这个需要腌制吗？没有。不用。用海盐。这个是吧？对，海盐。哦，就是这个烤的时候要只放海盐。对，没有别的东西。对，为什么用海盐？因为这个海盐切个肉以后不干。如果你用普通的盐，
炖腌这个肉以后很干很干，这样它就肉就会有水分在里面。对，除了烧烤，这里还有各色新式菜肴和甜品，绝对让您一饱口福和眼福。年底聚会要吃得过瘾，更要玩得开心，赶快邀上亲朋好友去品尝一下天南地北的美食，感受一下不同的风土人情。再呢是成都，这里是我的家乡。说到成都呢，有太多太多好吃的好玩的，不过呢我们先从美食开始，火锅、串串、烧烤、干锅真是应有尽有。接下来我们会为你准备什么样的过年大餐呢？请跟着我们的成都篇一起看看吧。热热闹闹的春熙路上汇聚了众多成都的经典小吃，无论什么时候都是门庭若市，著名的龙抄手就一定少不了了。人手一碗龙抄手。你好大姐，新年快乐。你好。你喜欢它这种麻辣吗？你喜欢它这麻辣是吗？啊，味道有点鲜啊，有点鲜，特别是它这汤汁我觉得是很舒服。是加了辣油的汤底鲜香诱人，麻麻辣辣，燕池赶紧来尝一尝。好满足哦，好久没有吃到这么熟悉的味道了，这是从小吃到大的。咱们这个里面呢包了特别多的肉馅，一口咬下去味道很不一样。而且咱们这个肉馅呢跟上海的肉馅有点不一样的是，肉馅里面也是有调料的，你仍然能够吃到有一点点稍微有一点点麻辣的感觉，然后呢再就着这个汤汁儿，那要这样吃，半汤半抄手这样。我觉得过年的时候我们大鱼大肉吃多了，来一碗这样的抄手太饱了，太满足了。吃上一碗龙抄手，再来几个这样可爱的小点心，真是锦上添花。它叫叶儿粑，树叶的叶，外面这一层呢是玉米的那个上面的两片叶子啊。哇，是不是很多的馅儿，里面呢是大量的瘦肉的末，然后馅看起来特别多，塞在里面，一口咬下去，油脂也溢出来了。所以说，四川人是真的很喜欢吃咸的，尤其是喜欢吃肉的。吃过成都夜宵的人几乎没有不流连忘返的，因为沉浸在这夜生活中的不仅是一种美食滋味的浪漫主义享受，更真切的是成都人对于人生在世的痴迷，是他们与生活的心心相印。接下来就要带你去尝尝满城生香的烤猪蹄儿，皮很脆。但是感觉这个肉特别香，这个烤猪蹄我一年前过来就在这头这边吃，而且觉得好吃，这个朋友都是带过来吃的，然后我觉得真的这个好吃，都出名的对吗？在成都，成都的排档总是让人惊喜不断，吃惯了煮的炖的，烤的猪蹄儿是不是让你觉得更垂涎三尺呢？把蹄花这种蹄膀可以做成烤的呢，是怎么想到的呢？就是以前我们在老家那会儿没烧烤，有一次那个猪蹄子卤多了没有吃完，就想到拿来烤好看热好看，没想到还好吃，所以就当时就想到了买那个猪蹄子。这个要卤多长时间呀？4个小时。卤水一定是秘制的吧？是不是？那当然。秘方能透露吗？对不起。那这样烤要烤多长时间呢？15分钟。哇，你看这个颜色是非常有那种垂涎欲滴的感觉，而且看起来都是很入味儿的，因为它的表面整个都泛着红红的，稍微有点焦焦的这种感觉。来来，把油门来好棒。花生、芝麻、辣椒粉的配料如此诱人，迫不及待的想要求证一下味道是否真的欲罢不能。果然，哦，很好吃，软糯滑滑的，外面的这层我们独有的四川的调料呢是辣椒粉，所以然后就会辣辣的，然后呢会有一些花生的这种香味，再有芝麻的香味。哇，我觉得就像你在吃一个大餐一样，虽然只是这么小小的一块蹄膀，而且关键是它是块蹄膀，吃得很美容，难怪上面写女人要吃了才养颜。成都的经典小吃当然都是小打小闹，很多人一到成都第一件事也许就是找一家火锅店了。拔丝儿嘞，鲜噻，然后这个肉是又香又嫩，滑滑的，吃起来那个肉比较鲜比较嫩。因为是很传统的一种铁锅煮的，煮出来它那个味道非常浓郁。这家的火锅可不一样，咱们就从锅子说起吧。
这口锅呢，它是这种很古老很原始的铸铁锅，好处啊就是它受热很慢，散热也很慢，慢慢吃的时候里面其实很烫的。这个油呢是由纯的菜籽油跟很多种中药材炼制而成，所以里面已经是有非常丰富的味道。关键是它真的不是一口普通的火锅，看一下下面是什么，看到没有，热气全部都冒上来了，这里面全部都是我们最好最上乘的鱼头，这个在我们四川叫做花鲢，而在上海呢应该就是胖头鱼啦。它最棒的肉就是在鱼头部分，所以呢我们这一家啊其实是一家特别棒的冷锅鱼头。怎么形容呢？七个字，麻辣鲜香嫩滑爽。而且这个鱼头经过这一锅料煮过之后，你会觉得不腥不燥，然后跟我们以往比起来呢，有些鱼头一咬进去就觉得糊在一块了，没什么太多的味道，全部都是它鱼本身的。而这个吃进去层次感很分明，你可以在肉汁里面吃到它鱼本身的鲜味，还有很多我们四川火锅这种浓重的口感啊。吃完这个鱼头之后呢，就可以进行到四川火锅的传统步骤了，那就是涮一些别的菜。所以这个火锅啊，跟以前的火锅比起来呢，是一锅两吃，先冷后热。现在大家都知道，咱们四川火锅的这个蘸料其实非常简单，就是一碗麻油。但是今天这个火锅不一样了，这是他们自制的，这里面有好多丰富的材料，有黄豆，有葱，有小米辣，有一些蒜末，然后呢还有榨菜的粒，当然不是我们这样干吃，而是呢根据你个人的口味把这里面的油汤放进去，可千万不要觉得很油，因为它的滋味实在是太美味了。过年的时候我们喜欢全家人围坐在火锅旁，一起谈谈天说说地，享受美食，再加上这次的是与众不同，你想不想来成都和我们一起过年？说起港式甜品呢，真的是好多女孩子的心头好，而这样一桶芝麻核桃露，不知道是否一样可以勾起你的甜蜜味蕾呢？暖暖的，稠稠的，小时候的味道。今天街头客带你来到镇平路上的一家小店，来尝尝上海阿姨的手艺。你今天点的这个木桶是什么甜品？是杏仁露。然后就是我今天点它，主要是因为我觉得第一个觉得这个木桶特别可爱，外面不是没有酱装的。第二个呢，因为杏仁露的话，其实女孩子吃比较好一点，美容养颜，而且现在天气冷嘛，吃点这个热乎乎的比较舒服一点。哦，好像杏仁的味道会比较重哦，你觉得它这个口味怎么样呢？这个和外面倒有点区别的。一开始呢，我也是怕有这样的这个顾虑，但是吃了以后，这边呢，因为是上海阿姨做的，所以说口感上面和外面的有区别，它没有那么冲的感觉，而且很稠很浓，特别好吃。很多女孩子喜欢约上闺蜜来这儿吃上一桶甜品，聊聊天，待上个把钟头。别看店铺小小的，却花了不小心思。我觉得你看，像这家店这边的，尤其像这种，什么纸巾盒啊，包括是这种，一开始我不知道这是干什么的，后来我才发现原来是可以方便我吃甜品用的这种小叉子。然后，但是他会用这种很。还是比较精细的一些小装饰来特别的装饰它。男孩子吃甜品好像还比较少啊，你很喜欢吃这种东西吗？对的，我基本上是每次都会来的吧，基本天天都会来。天天都会来？对。都会点些什么吃啊？我一般性就是流氓小丸子有时候点的，还有是那个就是杨枝甘露也是我必点的啊，因为现在冬天了嘛，点了一些那个热的芝麻糊也蛮不错的，到时候你加点小丸子也很好吃的。还可以加料是吧？这里可以加很多料了，什么小丸子啊，黑糯米啊，都可以，冰激凌都可以加。大概加一份是多少钱？它得5块钱吧，还是蛮划算的吧。里面是什么东西啊？里边一半是那个核桃粉，还有一半是芝麻，然后现在我混在一起。像这种芝麻糊不是像我们自己家里也可以做的吗？哎，对，家里就是做出来的那种感觉没这里做的好，就说这里可以做成很滑，然后吃下去的口感很好。很甜，很适合就是小孩子吃下去的那感觉。家里就说做出来有点一粒粒块块的，会结块的。这边的所有甜品都是现点现做的，有时候店里坐满了，好多熟客就打包带走，全都是钟情于这里的好口味。就像这种半成品嘛，那像我刚刚那芝麻，对吧？机器里打出来做了半成品，核桃、杏仁，搿全部就是讲。早浪向做好，西南是拿搿只杏仁
杏仁片呢，拿现在讲要泡软，然后头和东坡大米配了一道。啊，恁一般性交关人呢，觉得味道老冲的。哎，摆了东坡大米以后，葛么要相对来讲要，一个就是讲拿搿个东坡大米香味道和搿只杏仁的味道正好配比一下呢，就营养又好，口味又好，口感也好。其实最初是因为阿姨和女儿都爱吃甜品，喜欢在家自己做足各式各样的尝试，后来索性就开了小店，让更多人可以尝到阿姨的手艺。我做甜品呢，我是搿能介的，我首先呢想到就讲我女材料首先要采取了好的，我要只新鲜的程度，过去像阿拉小辰光吃的比较传统的物事，芝麻糊啊、核桃露啊，还有嘛杏仁糊啊，就是讲软化血管的嘛。有眼上海味道，对，那么有眼啥材料帮了讲讲呢？主要是材料，主要是呢红枣，那个新疆红枣，一个呢核桃是阿拉就讲要一只只挑过，就是这个不好啊。哎，就不好，一只只剁一道，然后芝麻么是该比较等级的芝麻，当成糊，做成就是讲阿拉老早小辰光吃的芝麻，可能呢磨出来比较香一点。阿姨说，每天早上她都事先把食材磨好新鲜的打成糊，客人点单后稍微加热一下就可以吃了。像这样双拼的芝麻核桃露，加上她自己手工做的小丸子，入口软糯不粘牙，带点小香甜，满嘴香。时代有礼要来给大家送礼了，大家好，我是冰浩。那我现在呢是在非常热闹的南京路步行街，看到这熙熙攘攘的人群啊，大家都已经开始出来为这个年货做准备了。所以我们今天实在有礼小分队呢也要出来给大家送出我们的幸运大礼包，看看今天的幸运儿会是谁呢？阿姨，今年过年年夜饭准备在哪儿吃啊？在家里吃吧。在家里吃了。吃年夜饭之前要不要看看电视啊什么的？看的。看什么节目啊？会人气美食新上频道嘛，对吧？新上频道。这样，阿姨，您知道我们年三十的那个中国年味大直播，您知道吗？知道。那这样，您回答一个问题，正确了，我就把这个小礼送给您，好不好？就我们大年夜的时候，中国年味大直播是从几点到几点开始？好像中午11点就开始了吧？再稍微晚一点点呢。12点。12点，对，到几点结束？到晚上8点吧。到晚上8点，恭喜你，阿姨拿这个来。就是中午12点到晚上8点，新上频道8小时大直播。您知道这个我们今年中国年味的大直播在新上频道有几个小时？8个小时啊？8个小时，对吗？对呀。就是中午12点到晚上8点，8个小时大直播，来送给您一个大白兔的奶糖，祝您新年快乐。中国年味直播，您知道是几个小时的直播吗？直播几个小时都接不了。友情提示一下，我们是从中午12点开始的。是吗？对。从那一直到晚上。对的。但到晚上几点呢？到晚上12点。12个小时也太长了。哦，太长了。8个小时吧。8个小时。确定吗，阿姨？定了。恭喜你，阿姨，这个小礼包送给你，大白兔的奶糖。谢谢。哎，你好，新年好呀。新年好，哎。阿姨今天带孩子出来买年货吗？买啊，那。还兜一圈再买呀，是准备为过年做准备了是吧？是的。过年的时候会在家看电视吗？会要看我们新上频道。是，我没去看啊。阿姨说肯定每天看的是吧？没去看，不啥个缺啥，我天天跑到啥地方，跑到啥地方。啊，阿姨这样子的，你看我手上有这个大白兔的扭，这个送的扭疙瘩，阿姨想要吧？想。宝宝想要吧？有啊。要的话要回答正确问题的哈。问题是这样子的，就是阿姨您看您也看到过预告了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年中国年味的这个大直播当中会带大家走到哪一些地方，看看那些地方怎么过年的。云南第一个。那么上海也有的，肯定的了。我们新上在上海吗？再说一个外地的看看。安徽是吗？恭喜阿姨答对了，那个云南、安徽、四川。其实呢还有很多很多的地方，我们就已经快到侬了，好像心里上老激动，我就觉得好像一直都讲不出了。其实没去看电视是吧，还蛮开心的。看到欣赏频道蛮开心。宝宝送给你，谢谢阿姨，谢谢。新年快乐，新年快乐。笑笑笑笑。很开心啊，
上今天的大礼还有小礼非常顺利的就送出去了，还是遇到这么热心的阿姨。那电视机前的朋友们也记住，在大年夜的时候，中午12点到晚上8点，新上频道中国年味8小时大直播，让我们不见不散。主播大家好，今天我们是来到了小熊的家里。小熊你好。你好。小熊啊是一家这个餐厅的老板，对吧？自己的厨艺也很了得。对对啊，你这个餐馆主要是经营一些什么菜系？因为我本身是做法国菜的，但是呢因为我一个朋友他对西班牙菜很有研究，所以我们加在一起就是做西班牙和法国的一个融合菜。听上去好高端呐、啊！这样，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家人，好不好？来，好的，这位是我的妈妈，然后呢，那位是我的太太。哦，这个平常啊，都是儿子在家里做饭吗？问一下妈妈。对，您会做吗？哇，还可以，还可以啊。您是幕后高手是吧？最喜欢吃他的哪一道这个西餐？海鲜饭。海鲜饭。对啊，哦，这个海鲜饭怎么听上去就突然一下子就没有那种期待感啊？这样你赶紧说说，今天你是要给我们来做一道西班牙菜吗？对，我们今天就是要做一道西班牙的海鲜饭。可能他因为一直吃的多了，所以已经没有一种期待感了。因为他说出来的时候我觉得很平淡，海鲜饭就好像我们去外面餐馆点蛋炒饭、海鲜饭，就这种感觉一样。因为我在家里面做菜都是喜欢以西餐为主嘛，可能他们已经吃惯了。西班牙风情海鲜饭，我是今日明星小熊。学习过专业烹饪的小熊马上给家人露两手。哎，这就是海鲜饭的食材了，对吧？是的，是的。其实我一眼过来，海鲜不稀奇，我最好奇的是这个米啊，好像和我们一般的那个大米不一样。是的，这个是西班牙的那边的专门做海鲜饭的米，它是当地的他们制成的一种米，所以它因为西班牙的饭的话，它做出来是硬硬的，所以它需要这样的米。如果用家里的米的话，它一煮就熟了。这个米就感觉个头比咱们这个米要肥一些，对，圆圆，没那么长。可能吃黄油吃太多了吧？哦，所以它的口感就吃上去会比较有颗粒。对，好，那你来介绍一下，除了这个西班牙大米之外，还有一些什么样的食材？好的，首先我要介绍的是这个秘制的酱，它的名字叫 Sofrito， 它是专门用来做那个西班牙海鲜饭的，它买不到，它是我自己亲手熬制出来的。你自己调的？对，都放了些什么呀？洋葱。洋葱，嗯，主要是洋葱，就是洋葱。那这红红的是什么呢？红红的是我的秘制的一个酱，还有的话就是各种各样的海鲜，因为是海鲜饭嘛，所以用到大量的海鲜。这是青口贝，是的，青口贝，这是蛤蜊，然后这边有带子切成的丁，还有鱿鱼，还有大虾，然后还有这个辣椒粉，对，这是西班牙烟熏的辣椒粉，这个应该是橄榄油，这是那个藏红花，是用藏红花泡白酒泡出来的水。因为藏红花是很贵的嘛，所以它放在里面的话，它有一种独特的香味会出来的。然后还用到一些酒，对，白葡萄酒，白葡萄酒是用来烹制这个海鲜的，这样的话海鲜就不会那么腥了。去腥。好，那咱们就到厨房来一步一步的演示，让大家看看这个菜是怎么做出来的，好不好？这专业厨师切丁的方法就是不一样啊，先竖再横，最后轻而易举的均匀切丁，然后倒入橄榄油、洋葱丁、带子丁，加入萨弗瑞托酱翻炒。刚刚其实那个你说那个酱里面是已经有洋葱的，对不对？现在又要炒些新鲜洋葱。是的。这为什么要这么多洋葱在这个里面啊？因为这样的话它饭才会更香嘛，而且不会因为海鲜的味道变成很腻的。然后接下来的话你就是用这个酱啊来炒这个生的大米啊。是的，那把生的大米就这样放进去炒，然后放出一些橄榄油。这个在咱们中国炒饭都是熟米隔夜饭然后来炒。是的，直接就是熟的。你这样会，你不担心会炒不熟吗？不会，它就是他们的饭就是要隔生的嘛，吃上去有点。就是要生的来炒。是的。我现在有点担心，我怕就最后炒肉会不会是夹生饭吃的，这个里边心的是白的，它就是有点夹生的，有点夹生的是吧？是的，就是要吃这有点夹生的感觉。对，哎呀，我就不能理解西班牙人为什么喜欢吃夹生饭。意大利人也是，他们就爱吃这样子的很生的这样的饭。那咱们中国人吃不会胃疼吗？所以在我餐厅里面的话，我都会问客人，你是要软一点呢，还是要硬一点？翻炒时加入藏红花泡白酒的汁，也是烹制地道西班牙海鲜饭的秘诀之一。随后加入鸡汤。我看您现在是在就煮饭了，对吧？是的。这个煮饭的这个工序是什么样的呢？煮饭的工序就是我们刚刚烹好白葡萄酒之后，就开始炒香了之后，就加入3杯这样的鸡汤。如果这样的话，通过收干一次倒一杯，收干一次倒一杯，3次之后我们就可以进烤箱了。你是不是经常在家里就没事就炒这个炒饭？是的，因为这个海鲜饭对我来说有个渊源的。我的一个朋友叫 Anthony，
然后呢我是在就是通过西班牙饭海鲜饭跟他认识的，因为他吃了我的饭，他觉得哎有他家乡的味道，然后呢我们就认识了，他跟我关系很好。然后今天我做这个海鲜饭呢，通过电视把这个海鲜饭传递到他的面前。你等于说给一个外国人送上新春的祝福是吧？是的。倒置第三杯鸡汤时不用收干收至，汤汁起泡，将烤箱预热到180度，放入烤箱7到8分钟。我想象一下，可能出来以后那个汤汁会收得更干一些。它是表面一层像一种黏膜一样的，然后会就是说黄，很黄的那种感觉。在米饭进烤箱的同时，我们来准备烹饪海鲜。先将虾开背，去除黑色的肠子，接着给锅中倒入橄榄油，依次加入洋葱、大蒜、咸盐、蛤蜊、鱿鱼等海鲜食材进行翻炒，最后加入白葡萄酒焖锅一会儿。这时我们的米饭也熟了，上面有一层薄薄的一层。对对对对，哦哟，我觉得这样看上去就特别有食欲，感觉那个饭呢、啊、吃在嘴巴里可以想象到那个口感是如如糯糯的，对吧？对。好，然后呢，接下来就把这个倒进去好了。接下来我们就是做一个装饰，都慢慢的插在这里面。哇，其实我现在哦可以闻到非常浓郁的这个酒香味。这在西班牙当地是居民在家里面平时吃的一道菜，它并不算是非常高档的餐厅菜。放上切好的柠檬和葱花做一点缀，这道色香味儿都俱佳的西班牙海鲜饭就烹制完成了，特别鲜甜。然后米饭因为它今天煮的时间稍微长一点嘛、嗯、所以吃起来的话就比较符合中国人的口味、哦、我个人比较喜欢这种，就吃起来不会有夹生饭的感觉。可以做的软一点，你给我们点一些来服务。就像刚刚说的，我们那个鸡汤加了3次可能就是西班牙人吃的口感，你放4次水可能就是我们中国人可以吃到的一个软度。另外我想最后再说一句，电视机前的安东尼，你看到我做的饭了吗？有没有家的感觉？新年快乐。那我们也一起跟安东尼说吧，来，安东尼，新年新年快乐。